啊。旅游还可以，上班真不行。山东哪不好，就给他吃了。那不来旅游，我觉得还可以嘛，住了一段时间。这也还行啊。可以的。起码双休不挑了。啊。工资卡这边稍微低。对，这房租贵着点，这房租最贵了。来定吗？要。前面还有1、2、3、1、2、3、4、5份。这个后面还有一个炒米粉，应该不太够1份。啊？好啊。做服务的话，你多加点酒。啊，你要平大米饭啊？能不能等开了点？前面还有6份。关啊！下午不能摆。啊？不知道是啥原因呢？加点迷人的小葱花。给我一朵小红花，给你来一点的小葱花。不是得多少时间？15分钟。15分钟。可以吗？一般就是按照2到3分钟来算啊，可能会快一点，也不一定能快得了多少，需要时间去看。这个收一下。不客气哟，客气哟。下雨啊！下雨天了怎么办？谁知道下雨了还挡不？谁知道下雨了还挡不住？今天的生意我们还把货给备少了，是不是非常的无语啊，家人们？家人们。晚上好哟，晚上好哟。10套。天天大家废了，天天大家废了。来，再来2杯茉莉香柠檬茶。好。今天大酱废了。红茶。好。今天大酱废了。5分吧，都5分吧。都少冰少汤。对，都少冰少汤。好。5分吧，都5分吧。都少冰少汤。对，都少冰少汤。好。完了，今天材料被少。完了，今天材料被少了。一共是4杯，18个啦。对。8个啦。对。打包。打包。把它过来拿。
把它过来拿包。好，啊，好，4杯都是茉莉啊。都是少冰少糖，少冰少糖。点赞到1万，给大家唱歌，欢迎大家。今天生意啊，今天歌欢迎大家。今天生意啊，今天的下大雨，结果没想到生意格外的好。好，今天完犊子了。是吧？以后是不是啊？哪怕备多一点没有，完犊子了。是吧？以后是不是啊？哪怕备多一点没有关系。对。你这个不能给我吗？ 2杯柠檬水。好，稍等一下啊。好，慢走。哎呀，只要你的味道好，你做的来用心这个，东西做的好，你慢走啊们也可以生意都很好的。少冰少糖， 2杯嘛。对啊，4杯嘛，啊，一共4杯。 2杯柠檬水哦。也不是很多人喝啦，我们也就每天全部卖完而已，烦死了。真的，他这人也不算多，几百个人喝。真的，现在奶茶店一天卖几千杯没法比。人家奶茶店都是开10几个小时，那也是。有的开通宵的。不会，哎呀我们家不会甜。我就在想怎么把生意做到一天要卖1000杯的话，我得几点钟出摊？我在想这个问题。 1000杯啊！你下午4点出摊，你就能1000杯。让我敲一下。我就跟你讲，下午4点出摊，绝对摆到2点。那算了吧。 1000杯。算了。我怕我有钱挣没命花。请人嘛，还能咋样？请人，算点赞，我们点也麻烦。赞到1万哈。大包直接哈。还有什么看一下？鸭子加茉莉加。啊，好。我这边摇了没有？我不知道你要什么。应该是没有。还有什么？小白在这里很小。没有啊。没有。点赞到1万，大家冲刺一下，点赞，等一下给大家发福袋。好的，稍等一下。你看，就说吧，让你备货备这么少，是不是让你多备一点？我错了呢。1杯柠檬水好。还是被天气预报？你还相信这天气预报吗？相信，我明天不管怎么样，我都要休息。哦，好，稍等啊。请大家，这么一点点小雨对他们来说是没有什么这点人不怕雨。对。今天我跟辣条本来我是这么说的，我说我们少冰少糖的下大雨，货备少一点，10点钟11点下小雨，然后给大家唱唱歌，谁知道？给你们发福袋。
给我们发了个福袋，好，大家参与一下。好，你好。本身天气预报提示我充电线都在用，我现在不是不行，充不了。那边有那里有那个美团。对，我充不了，我在直播。我知道，我在直播，所以没办法啊 ，sorry。我也想给你充不了。下次不用说这么多，直接回绝掉就好了。你好。牛乳茶有啊，有茉莉跟鸭屎香。茉莉比较软的鸭屎香。茉莉会淡一点，鸭屎香会浓一点，茶味。你要哪个浓一点还是淡一点？要一杯那个茉莉牛乳茶，然后一杯那个柠檬百香。柠檬百香我还有吗？有一杯。还有一杯。先做那个。2种茶，鸭屎香跟茉莉。先做。鸭屎香。加金12对吧？先做那个叫什么？5块加7块对。牛乳茶。鸭屎香牛乳茶是吧？前面还有几杯呀？前面还有几杯？不知道，还有好几杯。等一下啊，放给钱再来。你倒错了，你给我不行吗？那没事啊，你就放这杯，那我这杯洗了就好了吗？我冷得像水仙，冬天才看到我的笑脸。拿走。你说我在等一个预言，却永远不能够实现。要为你改变。老板娘，刚刚我那个4杯。好了。我朋友点的。别忘了我就是水仙。这里2杯。白雪映出了我的春天。还有在我手上。好的嘞。盛开在冬天的水下，你是否闻得到我的娇艳？如果你给我一双鞋，我就会为你长袖翩翩。如果你看穿我的思念，我就不会为你苦苦双眼。如果我能戒掉了思念，就不会开在你的窗前。你要茉莉还是鸭屎香的？鸭屎香。好。鸭屎香。然后一个柠檬百香果。2杯鸭屎香先做。你说我冷得像水